讲你心内已经有别人，看阮的感情无够重，凊彩讲三两句话，就想要换阮的思念。站在世间走闯的人，怎样的爱才算完全？恩恩怨怨，拢是因为爱着。你选了一首非常好听的歌，我很喜欢，你的歌声配到这首歌很适合的，但是今天都有小音准的问题。还有一点， 我给你几个建议。第一，你的呼吸，呼吸的声音，你的呼吸声音太急促，会让感觉你唱歌像在赶拍赶拍子。你要把你的呼吸减量，声量要减低，什这个是可以练习的，绝对可以练习，但是一定要用丹田的气力来练习呼吸的声音法。再来一点，你的尾音都不完整，那是为什么？像你十十八个歌声，为什么无尾音？这个会是很大的危机。加油，怡君老师啊！怡君，你一进来的时候，我就哇，这歌唱的真好。可是你到了副歌一半之后呢，你整个音准就跑掉，对不对？你自己应该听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感觉是，也许是你今天身体状况没有太好，哦，或者是怎么样，就是觉得有点可惜啦。不然的话，其实这个歌你是可以唱得非常好的，哦，但是因为毕竟是比赛，所以音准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哦，那多小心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